我拍。哈，放好了，这样我已经开始拍了，你不用按了，你只要把摄影机弄好就好。好血腥的。要歪，我弄不下去了。走开了吼。剪刀有洗过吗？这个大剪刀，你那么小剪刀干嘛？你就过来这边拍。哇，这个剪刀还不够力嘞。我断了。先摆这边，先摆这边。要拼着啊！这螃蟹被剪了，它都不会动哎。你不要在那讲哈。我他自己比较没感觉。对，男生本来胆子就比较大。但是因为我一直看着摄影机都没看到血，这又没有血。这真的没有。好，我试试看。我剪完这边。这个会动哎。这个凹比较难剪，它有一个地方很好剪。这样子都拍不到它剪。好，那边给你讲。没有，要下面靠近它有一个接的地方。姐姐你要看着看。姐姐你没有讲，你要讲现在在剪帝王蟹的线，现在在剪帝王蟹，解破。现在在解破帝王蟹，都听得到的。而且都没有流血，张温吓得半死。帝王蟹，因为我为了吃东西杀了这生物，看到这血腥的一幕，它屎好多哦。姐姐有时候要拍一下，谁在剪？张世豪在剪。你有没有在看摄影机啊？你拍一下那边已经剪下来的脚，你拍一下那边剪下来的脚，这是剪下来的脚。对，你们要这是剪下来的脚，已经剪了好几只，然后再拍爸爸。只剩最后一只脚。那不是脚，那不是脚。拍一下爸爸的。对，看他的表情。那不是爸爸的脚，那不是脚，那不是爸爸的。刚才拍一下，你拿起来拍一下下面。把这个他拉了超多屎，他拉的超多屎。这个亲一亲，然后我不要碰他的屎。这亲一亲，你碰到他的屎了。没有了，等一下要洗一洗。